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罗以时间。这里是 DNA 亲子鉴定真实案例分析系列节目。1953年，人类发现细胞中的 DNA 双螺旋结构，打开了生命之谜，开辟了由人体自身的 DNA 去寻找遗传信息的秘密与方向。从认识 DNA 之前的低前生物学时代，只能依靠骨头化石、形体动作的比较，寻找和揣摩亲缘共主关系，进入到认识 DNA 之后的低后生物学时代，通过 DNA 亲子鉴定，寻找可以验证的相同遗传标记，确定生命之间的亲缘共主关系。这的确是一个质的飞跃。DNA 是生命中的遗传信息。从物质层面看，它是脱氧核糖核酸，是一种生物大分子，是5种化学元素构成的，等等等等，还可以分析很多，一点儿也不神秘。这些都是医学与药理学研究的重要依据。从功能层面看， DNA 是遗传信息，它包含着物质信息、非物质信息、调节、控制以及指令信息。这些都是 DNA 最神奇的地方。DNA 双螺旋结构由4种碱基构成，4种碱基的代码是 A、T、C、G，4个 DNA 编码。它们 A 和 T、T 和 A、G 和 C、C 和 G 两两相对，构成螺旋，严格规律地排列在每一个螺旋台阶上，组成了我们人体细胞核中的染色体 DNA 和细胞质中的线粒体 DNA。 它们是人体中的全部 DNA 遗传信息，是生命信息的唯一载体，是鉴定遗传关系的唯一依据。如果我们用代孕来说明，就会更清晰。当你还是一个针尖大受精卵细胞时，无论把你放进白人或黑人任何族裔的子宫中去代孕，生长出来的仍然是你。你的内外形体，你的天性特长，你的良知，你的罪性，和代孕者没有丝毫亲缘关系，否则没有人愿意找代孕了。为什么只有针尖大的受精卵可以长出完整的新生命呢？就是因为在针尖大的空间里，已经有了长出完整生命的全部信息。它们是23对这样的染色体 DNA， 还有线粒体 DNA， 包含着60亿 DNA 编码。没错，针尖大的空间里就有
60亿 DNA 编码，祖辈传给我们，我们留给后代的，就是这个针尖大的受精卵细胞中的60亿 DNA 编码。能够长出我们生命内外形体的，就是受精卵中的这60亿 DNA 编码遗传信息。DNA 亲子鉴定就是通过人体细胞中的这60亿编码，这唯一的载体，唯一的依据，来检测 DNA 中的突变遗传标记，鉴定出我们的爸爸的爸爸的爸爸，妈妈的妈妈的妈妈，还可以检测 DNA 固有遗传标记，鉴定出我们的第一对父母，人类的始祖。在 DNA 亲子鉴定已经普及的今天，你不一定需要做亲子鉴定，但你需要了解怎样做亲子鉴定，就能知道自己真实的来龙去脉。从每一个亲子鉴定分析中，你会发现自己身体中的 DNA 一点也不神秘，却非常非常神奇。